可知道刺骨的寒冷？凛冽寒风中，赤身浸泡在冷水里，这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？他是有啥事想不开吗？人家是在工作。他这个阀门坏了，需要更换，做了一趟下水。啊，在这个进口里边，当时很冷呀，为了正常供水嘛。但是现在这天也太冷了，别说泡在冷水里，连不穿秋裤都受不了，他就不怕把自己冻坏了吗？宋师傅那会儿压根儿没考虑自己，为了尽快恢复正常供水，当时是面积大，怕他娃子们下去操作慢，我自己下去。太感动了，希望以后能给水管工配些好点的装备，比如保暖潜水服啥的。如果是他的家人看到了，一定很心疼。宋师傅注意身体啊！向那些默默无闻、坚守岗位的人致敬。宋红卫今年53岁，他干这行已经有30多个年头，像这样大冬天赤身下水，已经不是第一次了。做工的工作经常这样干，经常见。他是无论这是酷暑或者寒冬，接到这有着维修保管的时间，第一时间赶到现场，这次事件它是经常性的事件。